它跟我们传统吃到那个缅煎爹啊，的那种感觉有点稍微不同，但又有点像。看看，不知道看有没有拍到？哇，这个皮看起来就很好吃。哦，它的羊肉汤非常单纯，就是那种清澈的羊肉汤。你看它猪血汤已经超过水平面了，你当阿逼哥宾馆那些料啊，咸的刚刚好，然后它的那个糯米香很棒。哟呼！好啦，那今天呢，我们就是要带大家去网友推荐给我们的麻豆中央市场周边的美食啊。那其实中央市场呢，跟麻豆4-5市场都是在周边而已。那这6间呢，就推荐给大家，网友推荐的 ，Let's go！刚刚那个婆婆说啊，为什么叫 BJ Day 呢？因为以前啊，麻豆专门在帮人家取名字的人帮他取的，然后他也不知道为什么，试试看。它跟我们传统吃到那个缅煎爹啊的那种感觉有点稍微不同，但又有点像。它不同的地方在哪里？就是它这边旁边这边薄薄的啊，很像脆皮红豆饼，因为它本身有卖红豆饼嘛。然后里面的砂糖啊，还是会维持那种颗粒感，所以吃下去会咔哧咔哧咔哧的感觉。然后中间这边是偏软的口感，还不错的。这个锅扎比我觉得很 OK。如果你有来麻豆啊，早上真的可以买上一块当早餐啊，下午茶都不错。终于可以吃到我们惠北肉粽。刚才问看那个老板娘，她说你们有公休吗？她说没在休息的。她说我怎么没有买到？因为我们可能卖完了。看看，不知道看有没有拍到？哇，这个皮看起来就很好吃。哦，它的米心哦，非常的透，透到是那种很软乎的。然后它刚才那个猪皮有没有？是这样子顶一下，它就在那个口腔中化开了，很棒。然后里面还有炒那个油葱。非常香，然后里面包的花生也超级多，但它花生呢就带有一点口感的，好吃，因为重量蛮重的哦，一次才40块，而且里面还有香菇还有咸蛋黄，这件真的不错，值得大家买回去冷冻起来。来吃一下羊油面，然后它是羊油、蒜头还有面线的一个组合。哦，真的是正羊油，羊油哦，吃起来会有一种奶香。哦，就早上来一碗很爽啊！再来喝一下羊肉汤。哦，它的羊肉汤非常单纯，就是那种清澈的羊肉汤，吃下它的肉，哦，生菜，然后这边切的是比较厚一点的，我手切的，好，手切的，所以你看非常扎实，哦，可以，这羊肉吃起来很爽，真的有点难找，我问了好几个人，好几个人都不知道但是吃起来就会让你觉得很满足，这间很值得推荐大家来吃。通常啊，我来麻豆买土托鱼羹面的时候，不会买羹面，我就只会单买鱼块。我觉得他们很厉害的是他们切得很大块，然后很像炸鸡，然后他们炸工啊也不错，算是很有耐心，不会因为生意好都乱炸。但是呢，有时候就会苦到那些排队的朋友们。但是你排队的时候可以吃到美味的东西，也是值得的啊，真的蛮好吃的。它外面的皮啊，非常的脆，然后吃起来带一点甜口。
那我们呢？我通常我自己私心我会买回来这边吃它的豆菜面。虽然麻豆跟六甲距离不远，但是呢，可以一次享受2种我喜欢的口味，那就是不一样的选择。然后他们的酱咸的刚刚好。这个东西我觉得有点像是西北自己独有的凉面。然后吃豆菜的面一定要配上一碗猪血汤。你看它的猪血汤已经超过水平面了吃一下它的猪血。它的猪血非常的扎实，但它的孔洞又不会太多，代表它的新鲜程度跟煮的那个时间都拿捏的刚刚好。只是可惜的是什么，知道吗？可惜是这边没有肠子，就少了一点点味道感觉。可以。我的配汤是这样，我就会买麻豆土豆鱼来这边吃面跟猪血汤，你就不会只有单纯吃到那个甜甜的汤，但你也会享受到土豆鱼跟本身的一个主角的存在。我刚刚开吃之前，因为我们有先问路人，因为有点难找，我就问他说，为什么你们不叫阳山，叫阳山？因为爸爸的名叫阳山，所以这个就盐山卖的蛙粿叫阳山。来吃一下，麻豆大多数应该都是属于白蛙粿，但它的颜色比较深一点。说实话，麻豆目前我只有吃过住仔跟那个阿兰。但阿兰就不说了，住仔真的很好吃。然后今天吃盐山也不错。它那个米香是不会被盖掉的，然后吃起来非常的扎实，因为它有冷掉了所以它吃起来是有种软中带 Q 弹的感觉，没办法。然后很特别，这边有卖党阿 B 哥，自从来了台南之后真的很少吃党阿 B 哥，这样一颗才30块，很便宜呢。好吃！你当阿 B 哥宾馆那些料咸的刚刚好，然后它的那个糯米香很棒，还是很好吃呢，可以。然后它这一碗羹所有的汤品都20块。虽然这个大概率是现成的。但是我发现它有点那个还不错的香油，所以这一碗喝起来很香。我们买了柠檬茶，它现在没有蜂蜜茶。它很像，真的就是那种古早味的摊位里面会卖的那种柠檬水，然后甜度蛮甜的，很解热，但是不解渴，可以大家买看，而且很便宜啦。Baby, you make me feel so lovely. I keep on running, no, I should've wanted I keep on falling right into your thought, I can't get you off my mind. So sweet, yeah, I need it from you. Got my hands all on you, sweet. Everything I want is sugar like yes, please. 好，那我们吃完这6间呢，除了土托鱼羹，还有豆菜面，都是我们已经有吃过了，绝对是不在话下。特别让我觉得惊艳的是那个盐山蛙粿，因为其实其他间蛙粿也蛮好吃的耶。但是老实说，我觉得住仔会更好吃的原因是因为它的米香更浓烈。但是如果说今天大家住仔扑空了，那我觉得盐山也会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好啦，还有什么推荐的麻豆美食吗？
还是冷门的一个市场美食，也可以在底下留言分享给我们知道。最后，如果喜欢我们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不要开铃铛，下面见，拜。今天带你来在这间安平的舒雅 SPA， 这间也是我长期以来非常推荐的。然后他们现在开了第2间店，在安平渔人码头附近，也在安平的丹丹汉堡对面哦，旁边就非常的好停车啊。跟着我们的脚步来看这间第一次体验啊，第2个小时499元，服务品质很好，又不强迫推销的 SPA 店，新环境如何吧 ？Let's go。一真艺人，欢迎我们的艺人有莅临到活动现场了，欢迎您。继续邀请到呢，来到我们活动现场的是我们的台南市议员周丽晶议员，欢迎。稍后呢，我们就要来进行今天的开幕仪式，3、2、1，请用嘴。舒雅 SPA 安平生活健康空间，好，舒雅 SPA 哎，身边是很丰富哎。如果万一让他们客满的时候，你还可以去丹丹汉堡再吃一下，有没有？就是一个非常好的观光景点。然后这边离渔人码头也非常的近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里面的环境吧。然后他们新的地方啊是有脚底按摩可以按的，然后也有私人的包厢。然后今天的餐点啊，听说是甜蜜点准备的。我们也预祝呢，我们舒雅 SPA 呢可以顺利的开幕。然后呢，他们也有加盟的资讯，也可以私讯他们了解看看。